基本上像百合啊、银耳就可以滋阴润肺。那像刚刚讲的丹参，其实它就是对秋冬的话，它是对心血管是很好的，那也可以提高我们的心血管的功能，所以它也是很棒的。就这3样食物。那这边的话，我选了3个穴位，有2个是肺经。第一个呢是列缺穴，它是在肺经上面，那在手腕的大概就是往上2指的地方，这个点呢就是列缺。那它主要可以像是秋天比较容易开始感冒嘛，所以就像感冒啊、喉咙痛啊，还有咳嗽，它都是一个很好的穴位。那另外再沿着这个肺经往上的话，在手肘的地方呢，这边有一个凹窝，它是尺泽穴。尺泽的话，它对于止咳，它也是一个很棒的穴位。那另外呢，在这边我取一个在脚上的穴位，脚上是3阴交，它是在内踝的地方往上，大概3寸，就是4指左右这个地方3阴交，那它可以滋阴润燥，然后也可以养血，它也是一个很棒的穴位。